位于夏威夷瓦胡岛南岸的珍珠港，是美国在太平洋的最重要的海军基地。每年的十二月，这里总会响起悦耳的军乐，伴随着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一起追忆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一段惨痛的历史事迹。1941年，美国太平洋时间12月7号上午8点，珍珠港上空忽然出现了大批日本军机，疯狂地轰炸岛上的美国舰队。两个小时不到，日军摧毁了美国太平洋舰队的主力，击沉和重创了18艘军舰，还摧毁了岛上的所有空防力量。美军在毫无戒备的情况下，损兵折将达4000多人。第二天，美国总统罗斯福愤怒地向日本宣战。美国原本在已经打了2年多的欧洲战事中一直保持中立，这次却被迫改变语气，卷入这场世界级的大战之中。Even a neutral has a right to take account of facts. Even a neutral cannot be asked to close his mind or to close his conscience.日本偷袭珍珠港是为了实现他在太平洋扩张领土和夺取大量天然资源的野心。日本原以为只要他能够成功地打击美国在太平洋的舰队，他就能够凭着优越的海军力量称霸远东。事实上，日军在珍珠港爆截后几个小时，便在太平洋各地发动全面的侵略战。由于对方多半是殖民地部队，既无作战经验，又没有精良的装备，因此日军所向披靡，在很短的时间内便攻占了亚洲大片土地。从表面上看来，日本打的是一个如意算盘，但是他却低估了美国的工业力量。美日开战后不久，美国立刻展开了庞大的武器生产计划，并且开始对日军展开全面的反击。1945年8月6号，美国在日军宁死不降的情况之下，终于在日本广岛上空投下了第一颗原子弹。3天后，也就是8月9号，第二颗原子弹在日本长崎爆炸，它的杀伤力比在广岛投下的还要厉害，10万居民在瞬息之间丧失了性命。8月14号，随着苏联加入抗日战争以及原子弹袭击广岛和长崎以后，日本终于无条件投降了。 I now invite the representatives of the Emperor of Japan to sign the instrument of surrender. 这场从日本偷袭珍珠港开始，打了3年又8个月的太平洋战争终于结束了。日本牺牲了大批优秀的人才，大量的资源和民族自尊，所换回来的只是一个破灭的梦想。
战败后的日本虽然曾经历过一段艰难时期，可是在西方国家，特别是在美国的大力扶持之下，他却能奇迹般地在短短几十年间从一片废墟之中重整旗鼓，并且摇身一变成为今天全世界首屈一指的经济大国。多年来，日本庞大的经济力量为世界不少地方带来巨大的冲击，它的产品和企业管理方式是不少东南亚和西方国家所追求的。毫无疑问的，日本战后在经济上确实有着非常卓越的表现，但是在政治上，它却只能扮演侏儒的角色。日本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后所制定的新宪法规定，日本必须放弃战争的权利，不可以再使用武力来解决国际争端，这原本是制止日本再度侵略邻国的一个制动器。可是当日本在经济上取得了骄人的成绩之后，一部分右翼分子却企图使日本在军事和政治上也变成一个堂堂大国。事实上，日本在战后建立起来的所谓自卫队，实际上就是一支设备现代化、配备精良、军事开支排名世界第三位的武装部队。东西方冷战结束之后，世界各国纷纷裁军，唯独日本不断扩军，虽然步伐不算太快，但是人们还是不禁要问，日本如果单单是为了自卫，需要如此强大的军力吗？去年十月，日本打着维护国家利益的旗号，派遣海上自卫队到备受争议的钓鱼台水域，驱赶没有任何武装配备的台湾渔船。分析家认为，这是日本蓄意向邻国展示军事力量。今年五月，日本扫雷艇冲破了国内外的重重阻力，开到波斯湾执行扫雷任务。这是日本海军战后第一次出国执行任务。同一时间，日本前首相海部俊树在走访东南亚各国的时候，除了对日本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所作所为表示懊悔之外，也不忘提醒各国，日本今后不再只是亚洲的财神爷，他还要在世界舞台上做出巨大的政治贡献。日本要抹去政治侏儒的形象，用心是显而易见的。日本はそのためにあらゆる労力を払う覚悟であります。这个月三号，日本政府以大多数票通过了一项新法案，准许派兵到海外执行联合国的和平任务。这项法案使日本能够在国际事务中扮演更大的角色。日本的这项举动不仅招来了反对派的抗议，指这项法案违反了战后所制定的宪法，同时也加深了日本的邻国，尤其是那些在战时饱受日本铁蹄蹂躏的国家对日本军国主义复辟的戒心。历史告诉我们，自卫和侵略往往是很难划清界限的。很多时候，当事情的真相还来不及弄清楚之前，国与国之间已经兵戎相见了。分析家认为，日本有责任在进行任何军事行动之前，辨明它的真正目的。美国不应该单单为了减轻自己的军事负担，而忽略了日本扩大军事行动的背后动机。毕竟珍珠港事件使美日两国
都付出了巨大的代价。这项历史教训，假如不能彻底消灭日本的军国主义幽魂，那么对千千万万无辜牺牲的人来说，这将是他们心中永远的遗憾。